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强，韩国美声兄妹档乐童音乐家，出身自选秀节目 K-POP Star 2，之后与 YG 娱乐签约7年，只发了3张正规专辑，1张迷你专辑。虽然曾因为哥哥李灿赫当兵暂停团体活动，但空白期加起来仍超过4年。由于李灿赫曾表示等我开公司，许多人认为乐童音乐家约满后将会自立门户，没想到26日却有了意外发展。乐童音乐家宣布续约。图翻社自韩网，乐童音乐家所属的 YG 娱乐在26日宣布，与李灿赫、李秀贤兄妹合作7年后，双方决定再续5年合约。YG 娱乐表示，透过这次续约，与乐童音乐家延续了更深一层稳定和巩固的音乐伙伴关系。李秀贤甚至表示，除非隐退，不然我们从未有过离开 YG 的想法。曾经同门的歌手 LEHR 李佳怡2019年底结束与 YG 娱乐的7年合约，在尚未公布新东家时，曾邀请到乐童音乐家的李灿赫拍摄影片。当时他询问了对方觉得自己适合的公司，而李灿赫回答，我觉得希望你再等等，等到我开公司你再进来。此话一出，现场笑成一团，他也立刻调侃，你讲这话讲2年了。乐童音乐家宣布续约。图翻社自韩网，当时网友纷纷表示，乐童也快点逃离 YG， 拜托自己开公司，你非常适合。而那时乐童音乐家与 YG 娱乐目前剩下不到1年的合约，且李灿赫除了歌手职业外，也靠百税赚了不少钱，有足够的资本可以自立门户。不少人都认为 YG 娱乐留不住人，续约大概是最让人意外的结果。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再走啊老板。